谁的梦，亦或是为生存奔波。人生不过4000多万分钟，又何必这样你死我活？不过表面而已，所谓的良心，竞争染黑了多少人心。白雪是如此的美丽，一旦被人践踏却成烂泥。或许谁都曾经是浅色系，无法出于你，而不然实在可惜。其实千秋，其实都差不多，人的本性从来没变过。白雪是如此的美丽，一旦被人践踏却成烂泥。或许谁都曾经是浅色系，无法出于你，而不然实在可惜。